田鼠很温顺的，特别亲人，它不会咬人的，而且它嘴巴又性感又好看，跟老鼠可不一样，老鼠丑多了，老鼠喜欢咬人啊，那田鼠不一样，田鼠不咬人的。田鼠好玩嘞，哎，不叫了，哎，不行，我得探个洞给它，等一下它要挂掉了。欢迎出现，那个要探个洞给它，它没有透气口。这里飘多的是黑哥，不怕告诉你啊，那边就有一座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那白色的那个是啥？我就是怕你们害怕，不想照给你们看而已。我好像在街上看过别人弄个笼子喂养，但也不确定是不是田鼠啊。欢迎慈禧回家，那我就不知道哦。街上那种的话，也有田鼠，也有山鼠啊，还有仓鼠、海狸鼠，啥都有。不知道你说的是不是那种？我抓的是田鼠，你听这叫声多温柔啊！仓鼠吧，仓鼠很小的。探几个洞给它先，让它换一下气。仓鼠很小的，仓鼠没那么好看，田鼠比仓鼠好看多了。田鼠又漂亮又可爱，你要不哪天送几个给你养？不确定，你一说我才知道，鼠有这么多种类。当然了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刚我念出来的，你认识几种啊？你看山鼠、田鼠，还有仓鼠、海狸鼠，还有竹鼠，还有家鼠，你认识几种啊？你家厨房有没有家鼠啊？你听着这叫声多可爱，不是吗？没有啊？那没有的话，你肯定不知道。所以你家里都没有这种宠物？你听一下这叫声，是不是可爱多了？你说的这几种我都不认识啊！你多来我直播间逛逛你就认识了，过几天可以。